在北海涠洲岛珊瑚礁保护区，一场特殊的造林行动正在海面之下进行。科研人员下潜到海底，将拆分好的珊瑚断枝捆绑在礁石上，等待其生长。不远处的人工礁盘上已经长出了不少新生珊瑚和贝类、藻类。珊瑚礁本身是有生命的，它是由微小的海洋生物构成的，它们附着在岛屿边缘的水下岩石上，为许多鱼类和海洋无脊椎动物提供产卵、繁殖和躲避敌害的场所，同时兼具防浪护岸和环境调节等生态功能。我们现在只能采取由点带面的修复方式，首先是对一小片一小片的小规模海域进行修复，然后再由这些小片的海域通过自然的力量带动整片海域恢复起来。一片海域的珊瑚修复需要10到20年。目前，广西涠洲岛已经培育珊瑚20万株，修复涠洲岛8公顷海域的珊瑚礁生态系统，使修复区海域珊瑚覆盖率提高了3.6%。按照自然恢复为主、人工修复为辅的基本原则，我国将福建东山、广东徐闻、广西涠洲岛、三亚等区域列入全国生态保护修复重点区域，聚焦减少人为干扰因素，开展珊瑚礁区生物人工復育计划。我国正逐步形成科学、精准、系统的珊瑚礁生态修复技术体系。